先看视频。在印度最丝滑的不是奶茶，而是它。用刀在芦荟上一划，勺子一刮，再一搅拌，这就是印度街头的小鸟伏特加。来上一口，保证让你雷霆嘎巴。芦荟我买回来了，这么大一根还不到5块钱。我看网上他们有生吃的，咱们先生吃尝一尝什么味儿。全是这个粘液，跟鼻涕一样，没啥味儿。感觉在嚼痰一样。想想都后怕。现在咱们还是别生吃了，这生吃实在是享受不起，直接开始做饮料。这么大一个芦荟就刮了这么小半杯，这几个就是我家里能找到的所有的调料了。咱们现在就把它搞里头。它怎么是这样的？不是饮料吗？这怎么喝呀？可能这个芦荟的问题，它变成了它是这样的。咱们现在就来尝一尝。尝之前还是不能忘了咱们的口号：嗨嗨嗨嗨嗨嗨嗨！还跟我想象的不一样啊！咱这个配方应该是酸辣粉味道的，它怎么吃起来怪怪的？咱们再来一回。这个不能吃，这个不能吃。